这是帮广东湛江的粉丝挑选的这块60×30的黑檀木，准备帮他定制一个茶盘。粉丝说地方有限，做50×30宽左右就可以了，预算500左右。黑檀木做茶盘是没有对手的，千年不腐，经济又实惠，款式上下分层，盘内稍微加深一点，隐藏排水在右边要顺畅。做好之后上环保清漆。好的，这就帮他安排。下面看一下制作过程。